魏无羡边走边胡思乱想，等回到江陵驻地的时候，亥时都已过了。本想直接回去歇下，路过议事厅，无意中一瞥，却见里面还是灯火通明的。他推门进去，江澄、蓝忘机还有几位家主都在。令他有些意外的是，桌边还坐了一人，蓝曦臣。蓝曦臣闻声回过头来，笑容如旧时一般，温暖又亲切。魏公子来了。魏无羡与他不过数面之缘，却因那张面庞生的与蓝忘机几无二致，倒也半点不觉得陌生，点头道：“蓝宗主。”走过去，在江澄身边坐下。江澄略带责备地看了他一眼，便又指着地图与蓝曦臣说起战况来。魏无羡懒懒地靠在椅背上，听得左耳进右耳出，心不在焉地想：怎么这回连蓝曦臣也来了？我们这边又没那么缺人手。哦，八成是为了他弟弟的事来的。其实我和蓝湛根本就没有传闻中那样水火不容啊。想着想着，忽然觉察到似乎有一道目光总是锁在他身上，好像就是从蓝曦臣那边传来的。魏无羡狐疑地抬起头，却见蓝曦臣正低着头注视着江澄指出的几处地点，若有所思。而在他身边，蓝忘机匆匆转过头，收回了视线。他们这一路本就有几分所向披靡的气势，眼下更是如虎添翼。联军一路北上，不过3日便将天门夺下。蓝曦臣来了之后，魏无羡便不再与蓝忘机一起行动了，就算偶有分队的时候，和他一道的那人也成了江澄。接连几日下来，魏无羡同蓝忘机除了打过几次照面，便再没多说别的话。对此，他心里其实还是庆幸的多，在江澄身边，他彻底没了顾忌，杀人御尸那一套做得愈发娴熟。若是这种时候撞上蓝忘机，一番激烈的争吵定是免不了的。虽说不管是并肩作战时的默契，还是对他做法的态度，江澄都叫蓝忘机好了太多。说到底，敢整日厉声指责他的，从来也只有蓝忘机一人，却不知怎地，隐隐感觉无趣起来。一场伏击战后，江澄带着人先行离去，魏无羡则留下来清理那些躺了满地的温家修士的尸体。他淡漠地看了眼脚边，随口吹了声呼哨，离得近的那几具尸体应声而动，提线木偶似的颤巍巍地站起身来，目光茫然地朝他的方向望了一会儿，又像是得到了什么指示一般，悄无声息地退下了。魏无羡抱着手看着那几具凶尸渐渐远去，忽然觉得有些无聊，总觉得好像少了点什么。他下意识地环视了四周一圈，又深感莫名其妙地收回了目光。这天，江陵的地牢收了位贵客，江宗主黑着脸提着紫电亲自前去审问，魏无羡也少见地跟着进去了。没多会儿，他便在一阵暗无天日的惨叫声中悠然走出地牢，沾了满身血腥气，眼角的厉色还没来得及褪去，像地狱归来的修罗鬼煞。只是那脚步在迈出地牢的铁门后不久，却又忽然愣住了。魏无羡无论如何也没想到，他竟会在此时遇见蓝忘机。那道白色的身影静静立在一侧的树荫下，肩上落了一片叶，像是已经等候多时。目光甫一落到他身上，便像锁定住什么一般，止住不动了。魏无羡顺着他的视线看下去，瞧见自己一侧衣角沾上的几道血痕，下意识一般放下手，拿袖子掩住了。蓝忘机沉着脸缓步向他走来，在3步之外停了下来。魏无羡还记得前几日的不欢而散，面上神色如常的抬起头，像是才发现他一般，笑道：“这不是韩光俊吗？刚才在昏暗的地牢里待久了，眼睛一时难以适应外面刺目的阳光，生理性的渗出2滴泪水，被匆匆揉去了，眼角还隐隐显出红色，叫那习以为常的笑容映衬着，反倒让人看出一点不易察觉的脆弱。”蓝忘机定定地看着他，眉头微皱，开口道：“监察辽的在里面。”魏无羡眉间一扬，似乎对这个开头颇感意外：“你竟是来看他的？拷问审讯这种事儿，恐怕姑苏兰是不在行吧？”蓝忘机道：“我来找江宗主。”魏无羡道：“哦，那你在这儿等等吧，他一会儿就出来了。”蓝忘机不置可否，再一次将他从头看到脚，闭了闭眼，问道：“你刚才做什么了？”果然来了。魏无羡在心里翻了个白眼，面上仍是不变的那副笑容：“做什么？放心，没做你想的那种事儿。这么看我干什么？我真没杀了他。”蓝忘机摇了摇头，不说话了，却也似乎没有放人离开的意思，依然挡在他的面前。魏无羡莫名有点心虚，开口说话也不是，沉默也不是，
竟难得的生出些尴尬来。他试探着问：“那个蓝湛，不觉得在这太阳晒得慌吗？到树荫底下等。”蓝忘机没有回答，还是一动不动地站着。魏无羡只觉今天的蓝忘机实在奇怪，又被他那2道目光盯得心里发毛，一时甚至怀疑自己刚才在地牢里砍掉了那莲花物寮主2只手的场景，是不是也叫蓝忘机看了去？现在寻思着要拿他问罪了，便直截了当地问道：“还有事没？没事，我可先走了呀。”闻言，蓝忘机眉头一蹙，蓦地开了口：“魏婴。”什么？蓝忘机吸了口气，目光却慢慢从他身上移开了，盯着脚边一块石板，低声道：“抱歉。”啊！这下魏无羡有些摸不着头脑了。刚才有话不说，现在怎么突然又道歉了？这可不像你的作风啊，蓝湛。蓝忘机目光闪烁，头似乎垂得更低了，闷声道：“那日对不起。”魏无羡眨眨眼睛，总算明白了蓝忘机身上那股子违和感来自哪里，合着耿耿于怀的不止自己一人。可一时也不知道他说的那日是哪日，兴许说厨房那日的可能性更高些，便干脆装傻道：“你说什么？我怎么不记得了？”蓝忘机几度张口，却也什么都没能说出来。魏无羡看他这副样子，忽然觉得心情好了许多。这几日来积压在心头的什么东西都在此刻烟消云散，整个人轻松了起来。于是便顺理成章的好了伤疤忘了痛，上前一步，动作熟稔的拍了拍蓝忘机的肩膀，语气里都带上了玩味，十分大度地道：“哎，哥哥怎么会跟你计较那种事？你要是真觉得过意不去，下次就让我……”他越说靠得越近，几乎就快贴到对方的耳朵上。这时却听身后忽然传来一阵脚步声，连忙后退2步拉开距离。魏无羡，看你干的好事！从牢里大步流星冲出来的那人竟是江澄。他匆匆与狱卒吩咐过2句，回头看到魏无羡，顿时气不打一处来，边朝他走来边骂道：“跟你说了，那人留着有用，你还……”快走到他身边时，才发现蓝忘机居然也在，话音一顿，强行敛了怒色，肃然道：“韩光俊。”蓝忘机面无表情地点点头。魏无羡没事人一样转过身来，满眼无辜：“我真没杀了他。”江澄还想再说什么，碍于蓝忘机在场，喉头滚动几下，最终还是愤愤地咽了回去。魏无羡看他青一阵红一阵的脸，憋笑憋得辛苦，对蓝忘机道：“好了，江澄来了，你们说，我先走了。”说罢，迈着轻快的步子从蓝忘机身边离开了。等他走远，江澄像是想起了什么，向蓝忘机道：“魏婴如有冒犯之处，还请多包涵。”蓝忘机道：“无妨。”江澄又道：“韩光俊找我所谓何事？”蓝忘机淡淡道：“无事，正巧路过罢了。”魏无羡背着手在驻地里四处闲逛起来，走着走着，甚至还哼起了歌儿。阳光明媚，他周身都暖洋洋的，仿佛那阵经久不散的戾气也被一起消融了。正好从一棵长势茂密的古树边上路过，他搭着手打量了片刻，纵身轻巧的一跃，坐到了一根粗壮的枝干上。他透过层层叠叠的树影光晕向前远望，又从腰间抽出了陈琴，摩挲着漆黑的笛身，信手送到唇边。清亮悠远的笛声从枝叶间飞出，灵动如嬉戏的鸟雀，缠绵如翩跹的彩蝶，久久萦绕在驻地的上方，被温柔的南风吹送着，一路北上。一曲吹罢，他靠着树干寻了个舒服的姿势，心满意足地合上了眼睛。修士们步履匆匆地从他不远处经过，教场上似乎响起了集合的号角。说话声、练武的击剑声、凌厉炸裂的脆响混杂在一起，清晰地传到他的耳畔，随后又渐渐变得模糊，一点一点重新归于静谧。他的眼前似有一幅长卷展开，九半帘的银铃在风中轻晃，院里是沁人心脾的莲花香，厨房的灶上煨着鲜美的莲藕排骨汤，教场上的剑光里揉杂了少年清爽的笑。白衣的身影不知何时站在了树下，斑驳光圈在魏无羡黑色的衣角上跳动，追逐着他微微扬起的嘴角。蓝忘机的目光却追逐着那些光点，像望着漫漫长夜里闪烁的灯光。树上的人静静地入了梦乡，树下的人在看着他。云梦城墙外，旌旗翻卷，风扬草浪。江澄抬头望着近在咫尺的巍峨城楼，紫电在他手中炸裂开簇簇电花，黑云密布，天幕低垂，山雨欲来风满楼。没有号角，没有擂鼓，不需要任何军令，他只微微一抬手，
困如囚笼的天地间，蓦然流淌开一阵如水般清冽的笛声。蓝忘机的眉头机不可察地紧了紧，他站在蓝曦臣身边，碧尘已然握在手中，目光却仍不受控制地看向一侧，落在不远处那个吹笛的黑衣人身上。大片的紫色是云梦江氏，几片金色是兰陵金氏，白色的则是姑苏兰氏，还有身着其他颜色校服，来自各地的大小世家。比那数量更多、更夺目的却是白底烈焰纹，那些叫他们痛恨不已的温家恶狗，如今化作一具具行尸走肉，被笛声操控着，赫然站在他们前方。一双双没有瞳人的眼睛翻卷着最纯粹的战意，提着他们生前沾满了无辜人鲜血的长剑，缓慢地走到阵前，一步一步压向紧闭的城门，以身为盾，以血为刀。笛声陡然凄厉，像众神抽出利刃，将厚重云层生生劈裂开一道口子，闪电在同时从远方亮起，裹挟着锋锐的光芒，将天幕狠狠刺穿。欢迎升级成为世家公子，听完整版小说。